目前美军常用的运输机主要有 C5、C17和 C130三款，其中综合运力最强的就是 C5银河战略运输机，它的最大载重可达130吨，满载状态下可以飞行9000多公里。不仅可以用于运输主战坦克和自行火炮等重型装备，还可以运载组装式桥梁。当然，这样巨型的运输机对跑道等配套设备的要求也较高。相比之下 ，C17环球霸王大型运输机就体现出了更强的适应性，其可以在沙地等野战简易跑道进行起落，最短降落距离只有915米，机动性能很不错。在美军向乌克兰援助米17直升机的行动中 ，C17运输机就发挥了重要作用。除了这2款运输机，美国战略空运队伍中还有非常著名的 C130大力神系列运输机。C130的运力虽然只有20吨左右，但其通用性非常好，且皮实耐用，对跑道的要求比 C17更低，几乎能在任何条件恶劣的机场跑道上起降。因此，在 C5和 C17无法降落的前线地带，主要就由 C130负责转运。